意听我讲话就好。有法度无？还是要用骂？来啦，起来啦，起来，有法度吼。来，好来，大家注意听我讲，先加钱的性命啊！有人要食纯糖的臭猪无？纯啊糖的臭猪，看人要食。来，你用上紧的速度，遐全部包拢起来，包起来哦。我紧后边卖哦，啊这切过了无？要切过一收一卡起来，无安尼，我弄一个空出摆无。来，有人要食臭猪的无？臭猪肉人要食1500。来签了，来签了。注意听啊，注意听我讲哦。有人要食臭猪哦，起来无？来签了，1000块人要食无臭葱？个人要食臭猪啊，1000块。来签了，1000块人要食无？纯冻的啊，这纯啊哩啊，含纯啊配合的啊，这鲜冻的啊。1000有人要无？1000块。来签了，来1000哦。你吃你就知影含无好拢无同啊。1000块人要食无？1000。来签了。这两条够。啊，小弟你也给这个薯条包落好，1000块，这两条够。来签了。这两条够。这种大只特大号的哦。有啊，我没钱。无，确定无。1000有人要来无？来签了。1000有人要来无？1000。我无啊嘛。来签了。注意听哦，你买要紧的哦。这两只够你，这大只你哪有看哦？这大只哦，我来讲你搞买1000这两只过来，这两只够你，1000块人要食无？1000块。来签了，来签嘞，来掏钱啊！1000。来签了，来啊，1000来啊！这两只够你，1000啊！1000来啊！这两只够你，1000块人要食无？纯冻的臭猪，买着你只要喙甲食了，你就知讲这完全无共款的物件。有人要来无？来签了，来收一个。你注意听哦。啊，这样先要来1000啊！1000落来哦。这只可以啊。大只啊！我紧啊，这只过来，1000块。1000咯。有人要来无？1000，这只过来。配衫咯。1000咯。1000落来哦。完全无共款的，1000块要来无？好，真正啊，紧抢啊！这只过来，你去菜市问看嘛，菜市嘛不好吃，这只够你啊，1000块钱。来收一个。一堆。这卖面，来两个，来一个啊，两个，大只变价咧，1000块，两个啊，有人要无？来三个，来1000咯，多少钱？最后一个人加1000，三个啊，一个啊，三个，赶紧底落去啊，好啦，到底啊，有，再甲你算落去啊，多你减一包，你减2包只，你去家己看啊，哦，5包，最后一个，我收3个啊，OK， 好，我了。我再来收这个，最后一个1000无啊。来签咯。最后一个保利龙。哦，我大概你讲等我一下吼。最后一个1000块上面一个。来这个保利龙。最后搁一个1000五啊，来签咯 ，OK。来，再说一千你听。啊，今天人食袂到，你要500的无，卖老。来500啊，好，500啊，哈。有人要500的无？来边啊。500啊，哈。搞掂。好。个人要500的无？来500哦。个人要500的无？卖老啦，有千人的人加500块去啦。500。哎呀，掏钱来。来掏钱来。最后一个。啊，无安尼啦，你第一个要1000个上。边来啊，边来啊。来啊，对啦。偌济个偌济啊。还是总来。625俩，不都贵啦。32啊。320啊。哦，620啦哦。你谢谢。那还少哦。我你先生，但是把这个鱼也卖卖好无？恁个人要食车的甲三只，这三角啊，这两项要食你举手。你计价拢免管我一条，你看我都要休困啦。这两项够人要？车的袂无？我来看卖，你无买无要紧啦。啊，车，再讲一下。这物件你去菜市拢问个着计价，你拢莫烦恼啦，好无？今仔你要食车海的人加啦，我毋免甲你花1000啊，花800啦，好来拢来啊。来要食车海来500我了。来500啊！你看这深度啊，你自己看，这把手机个。你讲来餐厅一尾就300-400块啊，这两尾600-700。来500，人要来无500？哎，500。像你要500，这两尾互你啊，500块呢。有人要食车海无500？哎，500啊。500块。落来价钱卖多，免啦，400了。来400一个，免400，35个等。来300有一个啊，一个哦。好，我给你起来，我用，卖用，这我甲你用了。
300到要一350。来350诶！即阮遮拢有水清气水，我洗洗就好啦。这拢一家清气足清气的水，我洗洗就好啦。最后一个350。来只。最后这个350，敢有要食啊？350。350啊！有人要来无？350。100、200、300。420袂350，了70公分高，我就剩一个啊。350，敢有要食无？350啊！我就酒5年，300人了，好不？真正没有。来，帮你摸，来姐，你去来这摸两下，摸伊啊，我倒进去一个。你的物件我你慢慢分分的啦，都好啊，全部都好了。哦。好啦，小舅等我一下，我先分物件，恁哪哪？来，姐你讲完先，你若人要食讲完，我这先甲恁分了，足惊恁袂记，你若再给100块，我手真夹起来，飞机讲啦。我袂记手都打，莫用担当嘛。来，可以吃。来。个人花之前给100，你应该。来100啊！100个人给钱的嘛。来100只。靠你哦，应该绝对人给袂记。我你要3、4个。妹嘛。还有一个100送嘞。来100啊！哎，恁刷我机啊若挖，你去瞧者，用我挖。你机啊，迄直播有快哇！你若刷中人摕这100袂去，叫你动下，你还会去来补。哎，这个我卖到无100了。花枝卷就有人给来，谢谢。来，谢谢。来，恁有人果冻给钱的无？果冻拿钱的举手。来，果冻拿给钱的举手。20哦。是果冻。有什么？果冻有人给钱的无？果冻，拢有啊吗？都有了吗？来，妹妹这包可给了，妹妹姐，来，这挺简单的，我试一下，来，啊，这你可以等小智等，我叫小智来摸吗？系啊，你等来啊。来这，上面这这。我自家配都好。我等来处理。来500啊！来一个啊！500可以多少钱？等你啦，阿姐，你等我先。来啊！我这物件就送你啦，我不会卖啊，你先来。500，谢谢。我都支持，我就送你。来，起来，我不会卖你物件，我物件送你。来啊！小智等来，来小智，阿姊啊，我摸，阿姊我这先送你，我叫小智甲你摸。你这是迄个，来你今有在我这买到物件，人家手来，有花道钱的取手。这披萨做好食，这一个90块，这一个90。我不知道怎么提耶。这一个90块。大我钱。这里。你大多好补的啊！直接放水管。好来这。90少，我家提不掉。够不？我身上的。我给。你把无给掉。那就给刚刚好。上面这些。来掏钱哦。我要吃的。500块钱。还有一个哦。我包好我快。冰起来，你慢慢吃500块，这帝王蟹会放，这个非常好吃。对啊。5块哦，我把上面讲，我把两个讲500。来一个哦。来，先给钱了，这够你500。这里再给你500，两个讲。因为我等很久。好来啊，这个少你500，这够你来500个两个来500。来一个哦。啊，你要500吗？帝王蟹会放，退冰就可以吃了，都能煮啊。来。我无啊，来500。这样子免500，我嘛无500给你啊，300两没有。来300啊。没有比较贵的，还有无啊？加来。来一饼啊。来。哇！你完蛋嘞，我叫人摸。你随当的啦，你唔好安尼啦，你唔好安尼啦，你迄个啦，我来放你做实验的。没有羊肉卤了吗？羊肉卤。700找你1斤。这有一个100无啊？来100啊！上面买100，你打电话叫小智来摸。来啊，100来啊！不好意思。我叫小智来摸，你来，我放你摸，我做实验。对啊，100对啦。对啊。姐，我来讲哦。你讲。你给抬下来，你甲错误，你先回去还是我先给1包来，你抬下去就。我这个化料过来要化恁的，这恁若怎样？点这收了，我再来花。对，要食花枝丸无？这什么品牌恁看有无？这两支恁看有无？这个来倒过来，恁若有附近的那偏者无？足香的啊！这花枝丸，你若要食全部2个人加，唔免300，唔免500，全部2个全包，飞机这大地200来。来，来，来，花枝丸。3
500啊。收啊！哦，3个啊。我一个。我3个啊。 OK 来。一个刚刚完了。有包包。我4个。你想点菜吗？点吗？你不过来吗 ？OK 没问题。来2个，不好意思啊。我来弄带来我9了，我来换意大利面咯。这两个点上久啊，我来换意大利面。等一下，输了200哦。OK 2个。来这啊。来500到。哦300，谢谢。哎呀，这个人要过来无啊？1000的好。来我这边开钱的，下来，最后一个我。来你个开分。我无。好，你个我1分来。来头一个，第二个，我咧无啊，好收啊。再多一个哦。便宜啊，没了。你若手工我咪有加条。做准备。来，导游我。来，谢谢。啊，你我过来要画1包啊！啊，这手上电话啥拢有吃。3盒，卫生第一啊，新鲜美味，包肉贡丸啊，3盒，这2个重点手工。外口乌全部拢是员工，内底全部拢改包肉吧。画3包，画5包，免来1包5个价钱，100了。来100啊！100了。来2个啊！定要这手工，你定要要100。来2个啊！100上面来100。来2个3个啊！手工最好吃。3个啊！100块呢，100块。4个啊！收钱，这个多收一个5个放松。来，你收了吗？这两个一个100。5个。对，再收1件哦。过来要来无？5个啊！来，你倒工大个小水给我。直接收个，我先来卖一个。